绿岛。本来要搭船去绿岛，本来要拿票的，结果他说因为有什么东西沉落海底，影响航道，所以我们现在去不了啦，所有航班取消。来，随遇而安，好不好？23万嘞。来吃早餐，阿嬷的葱 Q 饼，10点才开，所以我们10点才来。晚上在泡温泉，朝日温泉。